上帝啊，求你监察我，在我的心思，试验我在我的意思，看我有啥物歹所行无，带我同行永我的路。这是咱参甲来唱圣诗，圣诗第1首，圣父上帝踮天顶，圣父上帝踮天顶。 咱三个起立转手。咱游玩家咧，用信仰，用使徒圣经讲做咱的信仰告别，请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子，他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日在圣女玛利亚来出世，伫本着彼得多人来受苦，顶十字架，死埋葬落阴府。 第3日，对死人中搁活上天，打坐在全能爸上帝大屏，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共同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搁活，永远的活命。会众请坐，这是咱来启用第36篇。 启应文第36篇，我来启，咱三个来用，就听智慧的着，智慧伫路边悬的所在，智慧伫城门口，众人啊，我叫恁。 戆直的人啊，着学习精明，着听我要讲极好的事。伫创造的起头，上主先做我。伫上起头，伫创造世界以前。 我出世的时，也未有深渊。我出母胎时，大山也未受造。
迄时大地甲田野也未创造，也未安置穹苍，也未伫海面画地平线。伊伫空中布置云彩，甲海定界线，互海水袂搬过界，甲大地下地基。迄时我伫伊身边做师傅头，逐日互伊欢喜。伊爱伊，互人徛起的世界。当我的囝着听趁我，着听趁教室内得到智慧，听趁我的人真有福气。超找我的人，就是找到性命。这是咱三甲来按头祈祷。是阮天阮的爸，上帝，阮感谢你，通过你圣神的带领甲保守，互阮经过一礼拜久的时间，互阮伫出入拢得平安甲顺遂。阮献上感谢伫你的面前。检查阮伫行做无合理上帝旨意者的，愿主你永远赦免阮。主啊，当阮搁今仔日迎接你的圣日，互阮搁会当备办的心，到伫你圣殿要来敬拜服侍。通过你圣神伫阮的中间，通过今仔日的礼拜礼仪一切，拢有主你的看顾，对头到尾。愿主你圣神帮助阮，看顾阮。通过安尼，互阮桃园教会徛起伫桃园的所在，要诚做光塔，照亮济济迷信的人。阮会当诚做光盐，进社区调和济济事项，引带搁较侪人来认捌你。加添伫阮教会的团契小组，互阮的团契小组日日兴旺，诚做教会帮手结出济济美好的果子。愿主你祝福，或者首长干部温上加温，力上加力，伫每一人的家庭、因的事业、因的工作，以及的心身灵拢得到健全。主啊，当阮若要为着阮白听身躯的机体，仰望交托伫你主手中，愿主你伸出圣的手，以及医生的医治，互遐无伫共患白疼身躯兄弟，会当一直得到医治，早一天阁恢复因的健康，回转到因的家庭以及教会来敬拜甲服侍伫你的中间。主啊，当阮若看见失丧的兄弟，愿主你愿安慰因，互因得到安慰。软正软弱的，愿主你坚固因，互因刚强壮胆伫众人的面前来诚做美好的见证。主啊，今仔日是你圣的日子。互阮会当有份，搁到伫你的圣殿来听起你罗卜所传讲的信息，互阮对阮心内得到激励甲帮助。愿你圣神即时，甲阮每一个三角同在，甲阮将这个聚会对头到尾，仰望交托伫你主手中，祈祷恳求，靠主耶稣基督名求，阿免。咱即是咱三角来看圣经上帝话，记载伫马可福音第8章27节到38节。马可福音第8章27节到38节，咱三个来听。耶稣甲学生出去，到伫该撒利亚腓立比属者的乡舍，路人问伊的学生讲：人讲我是谁？佮甲因讲行洗礼，因甲伊讲行洗礼的约翰，也有人讲以利亚，佮有人讲先知中的一个。伊阁问因讲：若是恁讲我是谁？彼得应伊讲：你是基督。伊就禁戒因，无得将指因的伊的事甲人讲。31节就启示因讲：人子的确着受济济苦楚，互这个长老、祭司头、经学士来气杀，阁受害死，过3日就阁活。耶稣用这个话明明甲因讲，彼得看来责备因，若是伊活转身，伊看的学生就责备彼得讲：撒旦退去我的后面，因为你所想的毋是上帝的事，是人的事。34节就叫众人甲伊学生来，
甲因讲，若有人爱对我，就看无家己，举伊的十字架来对我。35节，因为既若爱救伊的性命的，伊要失落伊；既若为着我甲福音来失落的性命的，伊要得到救。人若得到全世界，来丧失伊的性命，有啥物款利益？因为人要出啥物来兑换伊的性命？既若伫即个奸淫有罪的世界，掠我甲我的话做见效的，人子用白荧光甲遮个圣的天使来时，也要掠伊做见效。以上，愿上帝听伊话，搁去行的人。今仔日圣歌队赞美主随人。今日咱要请陈牧师讲道，讲道的题目就是得性命在伫顺服，受气煞在伫兴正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分享大声，咱搁一摆做伙来感谢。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
你将你的话语守属互阮，要通过你的信心，甲阮教示，爱听你的话，要照安尼去行。总是伫阮行大的行动内底，讲话也是其中一项。总是阮往往一讲话，就显出阮的性命甲属灵的状况。主啊，求你怜悯阮，求你的信心帮助阮，搁较加安静伫你面头前来听你的话，来审视你的话，互你的话成做阮性命的一部分。听候当阮一出嘴的时，会当讲造就，会当讲帮助别人，会当讲听的话，来互四周的人拢感受到。主上帝，恳求你通过今仔日你的话语，倒一摆来甲阮讲察；通过耶稣甲彼得的对话，倒一摆来检视阮家己的性命。愿安尼向你祈祷。恳求仰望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台语有一句俗语，或者“喙无烫心肝”，什么意思？喙无烫心肝，有人知影呢？就是讲伊的口是心非啦，就是讲咱的喙有当时啊讲一套安那，心内想的是安那，另外一套。有当时啊，即种嘴讲一套、做一套的状况，我相信是咱人类的社会常常咧发生，绝对常常咧发生。这嘛无讲送较对、送较后、送毋对，因为这是咱人类生存的本性啦。这是咱人类生存的本性。一句话会当讲较含糊、较无清楚，咱未来咱讲做真侪解说，会当方便家己。减少真济的冲突，总是安尼久来，人甲人之间的关系会愈来愈彼此无信任，因为社会愈来愈冷淡，彼此提防，因为咱永远毋知影讲对方心内伫想的是啥物。咱呢，伫即个世间，到底有一水有送，会当是话语甲行动拢是一致，会当是话语甲心思。拢是一致，总是真奇怪。人安尼的本性，却也会向来追求真实、追求良善、追求美好甲神圣的代志，就是国语所讲的真善美圣。这是咱人类会去追求的。总是这个真善美圣的标准，也是定义，要对倒位来？啥会当来定义这个真善美圣？啥会当定义？若是讲这个真、这个水、这个义良善，互这个世界、人类的世界内底上高、上勇、上巧的人，迄个人来定义的话，安尼讲好。叫这个世间上巧的人来定义啥物会有做真善美圣，安尼讲好。伊定义了，咱就照安尼来信，安尼讲好。我要讲的是，倒算是全世界上巧的人来定义，这个世界永远无存在这个神性，无存在真实，无存在良善。因为人就是人，不管偌牛、偌巧、偌勇，人就是人。而且愈牛、愈勇、愈巧的人，愈是会为着家己的利益来图谋。那安尼，人到底要去倒位会当超找到真实？会当去倒位超找到良善、美好甲神圣？也就是因为安尼，所以咱人需要信仰。咱人需要信仰。人想要将家己寄托予一个超越人类的存在，人需要信仰，是一个会当确实、真正去追求到这个真实、良善、美好甲神圣。不过，伫所有的宗教内底，每一个宗教也是讲信仰的形成无同款。一开始的信仰，拢是对大自然来的。人类对大自然无法度来控制，无法度来想象，所以因认为讲大自然内底有即个生命的存在，所以因就通过安尼的想象，家己雕刻偶像来拜。总是咱会发现。
只要是人家己发明的宗教信仰，内底犹原充满人的意思，人的图谋伫迄内底。若是讲宗教信仰内底犹原充满人的意思，安尼是要会当寄托啥物？安尼会当寄托啥物？即个世间独独有一个信仰，毋是人想象出来。独独有一个信仰，是袂使有人的意思伫内底。即个信仰的对象，人无法度去雕刻偶像。上特别的，即个信仰的对象，阁是家己亲自用人类来启示伊家己。而且咱人若是要甲即位上帝交往，甲会当伊讲话，咱人毋通讲话。伊讲话，咱人只会使听，然后照安尼去行。即位上帝，就是以色列人自古以来一直咧敬拜即位上帝，嘛是咱现代基督教会所敬拜即位上帝，是早伫地、现在伫地、永远伫地的上帝。即位用人类自我启示的上帝，伊互人无法度来否认伊的存在。伊通过伊的创造，伊即个世界的美好，会当来显示讲伊创造的大权能，甲伊伟大的所在。即位上帝，伊嘛用伊家己的话来启示伊家己。一旧约时代，通过律法甲这个诫命来用以色列人讲话。现在上帝犹原只用咱讲话，咱手头拢摕一本啥物货？圣经。上帝犹原通过圣经继续伫用所有信伊的人伫讲话。咱手头所摕即本圣经，上帝的话，就是上帝的自我启示。人伫即个中间爱听话，爱安静听话，都照安尼去行。不过常时，咱毋通有伤济话。福音书伫几本圣经内底的地位真特别，因为所记载的就是上帝家己正做人的形象来到世间，亲自用人讲话。不过不管是伫旧约时代，上帝通过先知讲话，还是伊家己来到世间，家己用人讲话，结果拢是相共款的。上帝不管安怎讲话，人拢无介意听。上帝的话，人嘛常常听无，有当时甚至一定听有啊，嘛无拍算要当做一回事。伫耶稣来到世间进前，犹太人拢一直伫期待基督会当降临。犹太人拢伫期待即个基督会当降临。安尼因所听候即个基督是啥物？基督是啥物意思？敢有人知影基督是啥物意思？拢无人知。救主嘛，救赎主的意思嘛。那安尼是犹太人一直咧听候即位基督、即位救主来甲因拯救。以及耶稣还未来到世间进前，有400几冬的时间，400几冬的时间，犹太人就是因为无要听上帝的话，所以互外邦人甲因统治400几冬的时间。在安尼的情形下，犹太人伫国际上无地位、无尊严，伫生活上无自由、无保障。简单讲，犹太人的生存、性命是受到威胁的。所以因只啊听候，因期待讲基督会当赶紧降临，来解决因面头前所面对的这个状况。总是因敢有想讲，因刚准备好要来听上帝的话啊？早前就是无听上帝的话，所以互人统治。总是期待基督降临，刚准备好要来听上帝的话啊！耶稣就是上帝来到世间上的这个形象。咱常常讲耶稣基督，意思是讲救主耶稣，意思就是上帝亲自来到世间的拯救。总是犹太人所期待的拯救，甲耶稣要来完成的拯救，敢有同款？敢有同款？无同款。不止方向无同，做法无同。嘛来挑战着讲一个人上基本生存的意识，方式无共款。
伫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内底，咱当看咱手头的圣经，伊有记载讲彼得伊宣告耶稣是啥？基督。总是对彼得来讲，基督是啥物意思？伊对基督的期待，敢有符合上帝的即个意思？今仔日经文内底出现一个地名，或者啥？帖撒利亚腓立比，对无？这是一个啥物所在？这个所在是希律王为着要扑他罗马皇帝所起的城，要拍马屁用的。希律王为着扑他罗马皇帝起的，这个城内底充满这个偶像的崇拜。今仔日耶稣选择这个是政治上、属灵上，拢无伫上帝国内底的所在。问伊的门徒讲：“我是啥？我是啥？”伫遮上主要就是要知影讲，伊的门徒跟对伊遐尼久，到底有通过伊行的生涯、伊讲的道来明了讲伊到底是啥无？彼得伊有看过耶稣行过生涯，耶稣捌饲饱过几个人？5000个人对无？倒来4000个人对无？再加上遮个人的家属，总共有万几人，9万人体验过属耶稣的大权能。耶稣的属灵权柄嘛真大。耶稣捌有一摆赶出规大群的鬼，有几个鬼？敢有人知？恁真正周间爱来参加查经班，2000个鬼人，2000个鬼。所以彼得伫即个帖撒利亚腓立比即个所在对耶稣的宣告，就是望耶稣会当伫政治上、属灵上来引导罗马帝国的这个势力。彼得伊所期待，就亲像大部分犹太人所期待。无毋对，耶稣来到世间，确实是要来引导罗马帝国伫政治上、属灵上的这个势力，总是方式绝对毋是亲像彼得所讲的用战争的方式。彼得伊所期待是耶稣会当发动战争，所以当伊听到耶稣伊用基督的身份自我启示了后，伊真戆影，真袂当接受。耶稣问彼得讲啥物？咱的 PPT 会当显示，民主安那爱面对真侪啥物货？受苦，然后互啥人定死？互长老、祭司长甲经校教师安那酷杀、气杀，互人害死，3日后安那？搁我来31节，咱做来读一解，请。来，32节，咱注意马可这位作者，伊特别注明，咱来读32节，请。耶稣用这个话明甲因讲，我的台语版本是耶稣甲因讲甲清清楚楚。作者马可是要特别注明这句话。意思讲，上帝讲话无含糊，真清楚，无凊彩。要讲就是清清楚楚，当交代得清楚，而且讲了安那，就是真正拍算要去做。彼得听到耶稣基督安尼自我启示了后，真无认同，真生气，就将伊的老师揪去边仔来接边。因为过来耶稣要完成的代志，哪会使甲伊的想法会当无共款？某一个程度，彼得无拍算，互伊的老师继续讲落去。另外，伊嘛拍算要来改变伊的老师的计划甲想法。只只咱看去，人类是上帝所有的创造内底唯一会自我冲突的受造物。自我冲突敢听有？自我矛盾敢听有？自我矛盾敢听有？人类是所有受造物内底会自我矛盾、自我冲突的。彼得平常时叫耶稣啥物货？
老师掠比着无？伊伫即个所在宣告耶稣是啥？基督。但是当耶稣提出讲上帝伫伊身躯顶的计划了后，彼得啥物反应？过去对耶稣的尊重安那？拢无去。彼得的问题是啥物？真简单，因为上帝计划妨害着伊的利益。入耶路撒冷进前，有两个门徒来甲耶稣讲，一个要坐正边，一个坐倒边，对无？雅各甲约翰，请问12个门徒内底，敢有即两个想要做大尔吗？敢是即两个敢想要做大？我著伊讲，12个拢想要做大，12个门徒拢想要做大，所以因军队遐尼久的基督，哪会使最后受苦？哪会使最后受难？哪会使最后死亡？安尼因是要做大官？今仔日经文内底，咱敢有看到撒旦这个字？有看到撒旦这个字无？撒旦代表啥物货？讲白贼，都有无？上简单的一种讲法，一切反对上帝的溃烂啊！一切反对上帝的溃烂，就是撒旦。撒旦会当是一种思想，撒旦会当是一种主义，撒旦会当是一种价值观，一种行为，一个计谋，甚至撒旦会当是一句话。只要是反对上帝的势力，你会当用撒旦来代表。所以耶稣毋是直接只讲彼得你是撒旦，耶稣的意思毋是安尼，耶稣的意思是讲彼得啊，你用嘴甲我尊重，但是你的心想的是啥？你家己的利益。彼得只是用嘴来宣告耶稣，你有上帝权柄伫你的身躯顶，你是基督。总是伊的心内想的是啥？伊真反对上帝要伫耶稣身躯顶，而且会行做甲计划，伊真反对。喙无探心肝，就是讲彼得安尼情形。喙所宣告所讲的，甲心内想的，敢有相共款？无共款。伫遮咱嘛要看伊讲撒旦，伊嘛用一种我嘛是为你好安尼的概念来出现。我嘛是为你好。彼得为着家己的老师，但伊苦劝，莫互伊老师面对受难甲死亡，安尼敢有啥毋对？安尼有啥毋对吗？那彼得是一现代的社会，现在彼得会摕一张自杀防治专线，互伊的老师讲：莫啦，你莫想遐济啦，你咧想啥？不要想太多啦。敢毋是？撒旦会用安尼方式来出现。撒旦真厉害，伊会将即个世界价值观甲对上帝遐来的好加做伙，互你分袂清楚，啥物货较是上帝的好，互你分袂清楚。总是耶稣伫即个中间，互咱的模范是啥物？咱基督徒平常时常常咧讲的顺服啦。真简单，顺服。既然耶稣已经真清楚上帝伫伊身躯顶的作为甲计划，伊就是顺服。既然伊真清楚讲伊爱扮演啥物货基督的形象，伊就是顺服。各位兄弟姊妹，请问挂一只即支号做啥？号做啥？十字架。啊，咱啥要挂即支？咱啥要挂即支？2000当前，2000当前，即个十字架象征啥物物件？咱啥要来挂一只？2000当前十字架代表的是受咒诅，是受气杀，是见效的记号。十字架是当时象征死亡，更较代表罗马帝国的威权。十字架是一种暴力的象征，是一种暴力的象征。是啊，咱今仔日要挂一只，是安那？
总是过去这遮负面的这个上顶甲记号，来到咱今仔日，诚做啥物款的记号，诚做啥物款的上顶。当咱看是个想到啥？敢毋是上帝对咱的疼？敢毋是上帝对咱的赦免？敢毋是咱会当得到稳定甲盼望？过去负面的记号来到今仔日，诚说是一个遮尔正面的上顶，是为虾米？啥遐尼大的改变？就是因为耶稣基督的顺服，就是因为耶稣基督的顺服，是你家诚做疼痛的记号。就是因为耶稣的顺服，所以咱得到安尼稳定。就是因为耶稣的顺服，咱看到是你家，就想到咱生命有盼望。就是因为是你家，咱才来追求这个信仰。是你家今仔日嘛，诚做耶稣对咱的呼召。最后是你家要代表是啥物？咱人对上帝的顺服，咱人对上帝的顺服。总是咱的是你家是倒位？伫遮，反正我逐礼拜有来做礼拜，坐着看遮是你家。咱是你家就是挂一遮尔嘛？咱是你家是倒位？应该是咱的性命嘛，是咱的心内嘛。咱每一个人拢有家己的是你家爱面对。头寡牧师有讲到，撒旦代表啥物货？反对上帝。那是你家代表啥物货？顺服上帝。撒旦甲是你家，互咱来选择，咱要反对上帝，还是顺服上帝？总是牧师要甲恁讲的，反对上帝的代志，通常看起来拢真正常、真平常。反对上帝的代志，有当时听起来无啥物问题。反对上帝的代志，你若是去做，你嘛袂死，袂减一块肉。就亲像撒旦甲夏娃讲的啊，伊若夏娃讲，你去食迄个果子啊，你也无一定会死啦。啊，结果夏娃食了，伊敢有死？伊嘛无死啊。总是死的是啥物？反对上帝的代志，有当时就是遮尔平常，互你分袂清楚，真正常。总是要坚持顺服上帝的心志，真困难。而且牧师要来讲，你一下就投降。有当时面对一个事件、一项代志，你的心内、你的内心上，你的良心就是受信心的感动。总是你的四周就遐看，无人有反应。我也是莫讲好啊，等下甲啥有冲突，讲了等下去人得罪着。一件代志，一个事件，你明明知影应该爱安怎做，你无去做，你会发现讲，我哪甲其他人无共，真奇怪。我也是甲其他人拢相共款好啊。有时阵上帝的真理，甲即个世代的价值观比起来，无一定真正面。无一定受欢迎，总是咱感觉坚持。咱感觉坚持，有时阵因为信仰的缘故，咱的想法甲做法甲别人拢无共，你敢敢表达？基督徒即个世代，咱爱面对的是利益是啥物？咱爱面对的挑战是啥物？敢有啥物代志是咱基督徒应该要坚持的？咱拢无去坚持。咱基督徒应该要讲的，咱拢无发表、无出声、无讲。咱应该爱去做的代志，基督徒拢无动作。今日耶稣伊所讲的话内底最后一句，伊讲：上掠基督，上掠我是掠我的话，当作见效的。一未来降临的时，嘛要来当作见效。这句话是啥意思？若是照信仰、照上帝的话来讲，对的代志无讲。正确的代志无去坚持，对的代志无去行动，这就是掠基督做见效。因为咱毋敢做，毋敢讲，毋敢表达，毋敢坚持，咱掠这个信仰当作见效，咱毋敢活出来，咱无愿意互耶稣基督来掌管咱的生命，讲该讲的话，做该做的代志。有当时我咧想，咱的祈祷，咱自家的歌声，
竟然甲比着伊的宣告相共款，听起来那些是真有一回事。哦，主啊，哦，耶稣基督啊，上帝啊，咱一只宣告啊，咱一只学乐啊，喊真大声啊，总是咱的嘴甲心敢有一致。咱的嘴是只宣告所唱的，咱的心敢有一致。耶稣的门徒会当医病赶鬼讲道，看起来真牛，总是官兵是送互因的，是耶稣啊，是上帝互因的啊。那安尼为着耶稣，为着上帝，做真侪事工，有啥物了不起的？事工做侪毋是重点，事工做侪毋是重点，重点是啥物？你来去超做迄个别人无爱去面对的，别人认为真歹处理的，别人感觉真恶当当的代志，但是你知影讲，迄是正确的，迄是合主心意的。总是无人要去担当，无人要去做的时阵，你敢去甲担起来，你敢负责任，这就是真正的顺服，这就是真正的背十字架，这才是真正最后会得到性命。愿上帝神通过今仔日的话，倒一届甲咱提醒，啥物会互做顺服，啥物会互做爱十字架，啥物会互做来军队主耶稣。咱做来祈祷。天父上帝，恳求你怜悯阮，因为阮活伫即个世界，充满新的挑战。即个黑暗、邪恶的势力开力真大，撒旦的试探甲引诱，嘛常常互阮分袂清楚。什么是好，什么是歹，什么是合主上帝你的心意。主上帝，恳求你怜悯阮，赦免阮过去无周知、无细腻、无小心所犯的罪。总是恳求主上帝你的神帮助阮，真正来温困来读圣经，就是主上帝你的话，加做阮生命的帮赞，加做阮生命的准证。也若无，我有可能一世人就安尼来行过，有可能一世人拢做迄种家己想讲是对的，总是确实得罪你的代志。主恳求你的神，会当互阮知影讲，这是真严重的代志。通过今仔日的话，求主互将这个假释放入阮心内。成做阮一世人的即个境界，原来向你祈祷恳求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即时咱搁来唱圣诗第384首，圣诗第384首，主讲，若要做我学生，主讲，若要做我学生。咱起立来唱全首。
常请坐，这是咱来奉献，请陈秋信技师、陈水元技师。咱三个起立来唱王源的诗歌。我来报告的进前，咱先来看咱的酒杯后面遐金句吼。我来念一解，咱三个来念两解。因为既若爱救伊的性命的，要失落伊；既若为着我甲福音来失落伊的性命的，要救伊。马可福音8章35节来请。咱先开酒杯第一页，第一页蒸酒的聚会，以及咱本酒的聚会，咱家己来看。9月份伫酒的中日，葡萄园长老黄文光执事
甲赵美珠技师。咱第二啊，咱的周间的聚会，咱有咱家己来看。以及咱教育课程，咱有咱家己来看。伫遮教会小组的聚会，伫即个大有区吼，因要含即个清溪区三甲和平吼，伫王浩杰长老的家庭大有甲即个清溪和平吼，咱若伫咱就近的小组，咱会当到伫遐来参与。以及伫咱教会小组的代祷事项，咱有自己家己来对即个方面上来代祷。咱来看第四页奉献的明细，但是有无清楚的，咱会当找咱的长职来更正吼。奉献的明细吼，咱来掀开第5页消息的报告。本主日9月16，为着圣经学院奉献的主日，请兄弟为着即个事工来代祷甲奉献。中昼12点，伫7国伊召开传道部会甲圣诞节第2次的周备会，请传道部员甲各团契首长出席参会。下主日9月23，要举行圣礼典第1场、第2场的礼拜圣餐食，请兄弟预备心。伫后礼拜，咱要举行9月份的生日，受星的生日。咱遮个受星的生日，咱家己来看。中昼12点7公伊召开关怀部会，请部员出席参会。教会消息，根据预选结果公布中职候选人名单。伫长老的候选人的中间有陈祖德、王浩杰、王立泰；伫执事的候选人的中间有吴志辉、赖建成、张伯钧、黄腾义、简秀智、傅奇芳、陈怡亨、柯明伟、萧世和。公布若修正中职选举的办法，伫咱4楼有公布啦吼。就是明年度合会的议案。牧师休假对伫9月24到9月30，休假中间，如果有代志，咱找咱小会书记吴传英长老，也是行政部长李文贵长老。主要国中班甲师范班，对伫10月份开始修改上课的时间是上午9点到10点。圣达福音主日甲餐会时间地点是12月16，9点到11点。咱伫遮有举行圣诞的礼拜，伫咱桃园教会4楼遮。11点30分到2点30分有圣诞福音的餐会，伫汉平的酒店3楼的餐厅来举行。即个9点先参加圣诞的礼拜，礼拜结束了后，牧师带队前往汉平酒店来举行圣诞福音的餐会。报名会对象是会友、福音的朋友、社区在业班。预定咱的人数有250人到300人，咱有25桌到30桌吼，咱会使邀请一人来参与吼。那报名分8区的方式。向区长也是组长来报名，也是向办公室干事来报名。报名当时交费，每一人250块，统一费用。第4项参加圣诞礼拜时，来发放圣餐的迄个餐券，以便入场吼。请尽量较早报名，以利统计人数。过来，教育部奖学金审查委员会公告。即日起开始接受106年第2学期的奖合助金申请吼，伫9月30中昼12点，要申请的同学请伫上下时间来将相关的资料、学校成绩单、影本、申请的表格，甲刷卡的记录。复赛表集合起来，就报交予各班的老师、主任、团契、辅导，也是6楼办公室奖学金申请办法。这的，咱会当搁较清楚来看吼。伫2018年社区在业教室的招生后的消息，第1期的社区的弱化班，伫9月初4起，每
礼拜拜二暗7点到9点，伫7楼的705教室来上课。第一期的社区英语班伫9月2日起，要每礼拜拜五暗时7点到8点半，伫7楼的705教室来上课。第三期社区的舞蹈班伫10月初6起，每周的拜六上午8点到10点，伫6楼副堂来上课。第9期的社区花艺班伫10月初6，每礼拜拜六10点到11点半，伫7楼的705教室来上课。第2期社区日语班伫11月初3起，每周的拜六下晡1点半到3点，伫7楼的705教室来上课。以上各班招生，咱看咱的海报吼，欢迎兄弟甲福音的朋友报名参加。报名请接简成技师，也是郑义同干事以及各班的主任来报名。教界的消息，新德中会教育部甲台湾新学院合办伫教会领袖培训的课程开始咯，请中一同工会当踊跃参与训练，时间内容咱家己来看。新德中会中一联谊会时间伫9月29，拜六下晡2点到4点30分，地点伫南崁长老教会，邀请中一同工踊跃出席，同时关怀造就学习。要报名的，请到4楼的办公室，咱也看去。对4楼的办公室公布啦，咱会当看去吼。2018年新德中会举办中央敬老感恩礼拜纪念庆祝大会活动，伫10月18日拜四上午10点，地点是德南的龙凤渔港龙凤阁景观餐厅，德南镇龙江路372巷1号。咱伫遮来召开，费用每人400块，包括车资、保险、餐点甲礼品。报名请蔡素莲姊妹也是英祝华技师来报名，伫9月30日早起。下面咱基督真兵营以及全国的客家基督徒联修会，咱家己来看。以上，咱请牧师补充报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头我一报告的第5页有讲到，牧师休假对9月24到30号，这是因为牧师人无伫桃园，所以有啥物具体需要帮站的代志，会当来找吴长老以及文贵长老来到帮站。虽然讲我的人无伫桃园，总是我的心犹原甲恁相甲伫地，所以照常会当向我通来、通 FB、向我通电话。有啥物代志拢会当靠我，无问题。安尼好无？毋过毋通叫我对台南拼起来啦吼。嘿，倒有就是第6页，第6页有讲到讲咱承德中会所举办教会领袖的训练部，咱会当课程啊，咱有看到讲一过去即个拜六是即个制作甲孝道，过来林捌民俗信仰吼等等遮的。其实来上遮个课程会当帮咱伫宣教的时阵，都较有智慧。相信咱内底有真侪新的朋友，爱面对一个真大的问题：啥来到教会久久毋敢洗礼？是安那？是安那？因为祖先安那？无人拜，祖先无人拜嘛，对无？咱免来协助遮个新的朋友来面对安尼信仰的冲突。一家庭也好，一心理上情感的即个处理也好，免咱有智慧。我想安尼课程帮助咱，会当协助遮个新的朋友，当伊面对安尼信仰文化的问题时阵，免来帮助伊用基督信仰来做一个转化。当然过去即个课程已经结束，我想咱也是愿意，咱教会当邀请詹昌发牧师来甲咱授课，来甲咱教，免来协助遮个新的朋友。第一代的信徒来面对这个问题。好，最后，咱伫8月份的时阵，咱教会有出福音队去到文化教会来谈协助因的夏令营。伫昨下暗，文化教会的主任牧师、江牧师、甲长老、甲技师、甲青年的即个会长来到咱的教会来甲咱致意，一只表示对咱的即个感谢。
总是昨有人甲我讲，咱教会当初毋是要去传福音吗？毋是要去做事工吗？毋是要去协助弱小的教会吗？咱讲堂摕这，所以牧师头壳无将即个感谢录入去奉献地啊，因为我伫咧思考，敢通收？牧师来主动着教会收入吼。总是咱做来思考，这甲咱今仔日牧师讲的都有关系。牧师也可以很无感，我可以投进去，我可以很无感。但是咱做来思考，咱若是收，到底有照圣经甲咱的教示无？有照保罗咧甲咱讲的所有肢体内底，迄个欠缺软弱的，咱要大人帮赞。今仔日咱注意传福音，咱注意做事工。帮助弱小的教会安尼肢体，因虽然真有心，拼工牧师安尼长老带来，表示感谢。总是即件代志，我想牧师会摕来一小会，多做一解较好的即个讨论。到底咱教会要来面对安尼代志，要来回应。以上牧师直接做补充的报告。这是咱的上营圣诗第394首。这是礼拜你要煞。好，咱起立哈。爱这个山，那个因是通是山，心花上上三高飞，毋茫学伫个主会，那伫所做着随时，大汉救主所教示。上教法度，帮助我，让在地受感动，顿顿我可主教我，顿有天白是恩惠，地着信心大安。咱做来领受上帝的祝福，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上帝的疼痛，以及信神的相通引带，愿三位一体上帝你的神帮助阮，常常来遵守主上帝你对阮的教示，会当照你的话，以及十字架的这个呼召，来军队主耶稣。活出基督的芳气，来荣耀主上帝你的圣名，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真济祝歌。
甲末道。咱三甲起立来行平安礼。